好，这个位置从我们的腋下6寸的位置是我们皮脂大络大包的位置，它主要是宽胸益脾、调理气血的，在临床当中可以治疗气喘、咳嗽、咳痰、胸闷、全身疼痛和四肢无力啊，所以说我们用拨筋的方法把这个大包穴的地方给拨开。好，那么这个地方正好是我们大包穴的位置。好，大家可以看这个位置这是筋结的位置。